本次幸福社区人才培训活动，第一场在嘉禾社区活动中心展开，共有80名社区干部参与。县府社会及劳动处副处长赖琼梅出席，鼓励参与人员借由本次专题讲座及讨论中获得职能，营造具有在地化特色的社区。他表示，规划本次活动的目的，希望增强有意愿或潜力型社区学习绩优社区的成功经验，同时教授撰写方案的技巧，协助社区经营发展。南投县现在有280个社区，那县政府在102年有做一个调查，把它分为四大类型，那有将近有1/3以上呢，都是在消极型跟停滞型的社区，但有24%呢是属于潜力型的社区，所以呢，这个社区普遍的跟我们县政府做一个反应，就是说有关这个社区福利服务的方案，那还有一些社区内部的人际关系，还有一些派系的一个状况的一个整合，这个部分呢，需要我们县政府来邀请相关的专家学者来讲课，来教导他们如何写这个方案。那相对的，把资源呢从中央争取来南投县，可以造福社区的民众，那也可以照顾社区中的有关的外配，那还有一些弱势的孩子。陈副教授指出，南投县社区的经营成效有目共睹，但是社区推展工作的过程中，难免遇到挫折，尤其是在沟通的过程，产生与社员之间的摩擦。学习情绪的舒缓与人际沟通，可让社区组织更加团结。我们透过这个课程呢，让这些干部推动人员在人才培训过程里面了解说，如果遇到我们要邀请社区的人来参与我们的幸福社区活动的时候他们遇到有任何的阻碍或挫折的时候，他们能够用更好的技巧去跟他沟通，然后去建立更好的关系。展望未来，希望借由社区人才培训活动开枝散叶，让社区民众都能关心本地活动，加入他，培养更多社区文化人才，让未来社区人文资产更加成长茁壮。